你知道吗？打呼不只是吵到枕边人，还可能是身体在求救。打呼是因为呼吸道在睡觉时变窄，气流通过震动软组织才发出声音。如果打呼声音忽大忽小，甚至中间会突然停顿，要小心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。长期缺氧会增加高血压、心脏病，甚至中风的风险，不是听听就算了。侧睡、减重、睡前少喝酒，都能帮助改善打呼。严重的话，一定要找医生检查。如果喜欢这支影片，别忘了帮我按赞、订阅，并分享给更多朋友。